可娃，今天给咱做个炸串夹馍行不行？那菜买的有点少嘛。哎，够多了，够多了。那你那脸咋了？呀，最近过敏呢，我给他蜕皮呢。跟那蛇一样。就是。爸，你常吃炸串夹馍，你们看你吃啥？哎，给咱来一碗米线就对了。那还吃啥？再来个牛肉。那能成，我咱走瞧。行。不用说了，我给咱洗菜小。对。看子，菜给你洗好了。好的，下去吧，我要切菜了。好，你是龙火不？不弄火，今天用小火，咋样？好。炸串夹馍这菜，爱吃啥菜就备啥菜的咋？咱自己在屋吃菜都不穿了啊。不穿。这菜不穿的是有点简单。哎呀，你看忙的是，往往越好吃的东西越简单。对吧？这是俺一说的。食材这都准备对了，最关键是这个蘸料了。来，之前咱瞧，粗辣子面来点，细辣面，孜然、13香、花椒粉、白胡椒、盐、白糖、松鲜、白芝麻，药汁子调好了，搅拌均，来上热油一铺。我这香很嘛。这是。啥就是这个调料嘛。起锅倒油炸菜，油浇炸菜。哎，你往远走。这把你碰的。哎呀，我的妈！你咋不往远走？你看看我一碰那个。哎呀，不害怕。现在咱走这菜，起锅炸熟了，捞出来控油。颜色看着漂亮的很嘛。那必须的嘛。炸菜，炸好捞出来控油。菜炸完了，赶紧炸馍嘛。哎，这还让你说对了。翻个面炸，看咱一馍子炸对了，看撩不撩？这颜色撩的很嘛。这是。捞出来控油，拿厨房纸把菜上面一油给它沾着，吃起来就不腻了，是吧？对。把菜放在这蘸料里头，拿茄子把菜切小，这才有野生的感觉啊。对吧？把菜给调料搅拌均匀，炸好一馍拿这样火开加菜，保管剂蘸料在馍里头打个几，菜一加。所以家长我爱吃菜。呀，看出来你爱吃菜了。一个叶子炸串夹馍，这就对了，撩不撩？撩嘛。3个都够了啊。够了。再来个馍拌菜咋样？好。馍放在蘸料里头。咦，这感觉美的很嘛。这是。张盘。再把这个牛肉一切啊。这个太丰富。那必须的。刚好这么一盘啊。对。爸，吃饭，米线吃好了吗？好的，就这米线吃一下，让我自己不干了。脚下吸了一口米线。妈妈，哎呀，我爸吃饭还也快，吓着吗？美很。这还到了大，配着吗？还没人，我跟你说，爸，吃米线和牛肉更配哦，给你加2片牛肉。来吧，哎呦，多幸福呀！爸爸，我好幸福哟！拿过，牛肉。